是我们北京德云社重新开张后的首场演出，希望您一如既往的支持北京德云社，支持中国传统文化，也希望我们今天的演出能够陪伴您度过一个愉快的夜晚。那首先呢，请您欣赏由德云社全体演员为您带来的开场小唱《八四弦》，掌声有请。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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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特别的欣慰啊，也非常的感慨，感谢所有朋友们对我们的支持，郭德纲、于谦和德云社的所有的演员们向我的衣食父母致敬，谢谢各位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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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。开演的时候搞一个发四喜儿，是这个相声也好，曲艺也好，这门艺术传统的一个形式，大家一起福禄寿喜，这是我们一个传统的小曲儿，过去十八弦莲花落都有，曲艺演出开场的时候呢也有，我们继承了这优良传统，条件有限，能力一般，咱们好好的唱。因为我们这里边啊，其实真正唱的好的是于老师。咱们大伙儿都得唱啊，这个不会唱的回去得学着，但是这会儿跟着张嘴啊，跟张嘴。曲目为直终必弯，养狼当犬看家难。墨染鸬鹚黑不久，粉刷乌鸦白不鲜，蜜饯黄连终须苦，强摘瓜果不能甜，为人不把良心昧，天理昭彰这报应循环。父子天来气冲冲，复原山清降雨平，复如东海长流水，恨复来时身穿大红啊，路行小道连中三元，路凋零枝口内寒，路过小桥松林下，路过冯乡做高位官呐、啊。寿星秉寿万寿无疆，寿桃寿酒摆在中央，寿比南山高万丈，彭祖爷手高永安内堂啊，喜花掐来插满头，喜酒人来偶记偶，喜鸟落着在这房檐下，喜报三元独占鳌头啊，一上台来洗溜神，一边踩神一边洗神，踩神手拿着摇钱树，洗神怀里抱着聚宝盆，聚宝盆倒有着金马驹子在，金马驹子以上环站着金人，金人手托着八个字把您内念诸位招财进宝日进到今儿嘞，一门五福啊三朵九如，七子八须满窗户，生死文王脖子粗，寿星老儿夸好歹云端舞，龙头拐香衬着紫金葫芦，葫芦一里飘仙气儿把你内飞出来十万八千的燕蝙蝠啊，
给大家唱几句《拨忍图》，也叫《公道老爷劝善歌》啊。混沌要出分，实在难消，谁知道地多厚，天有多么样的高，日月穿梭催人老，有争命啊把力捞，难免死生路一条，八个字儿造就命也该着啊，八个字儿造就命也该着啊，树大根那深要扎稳牢，人手这个教条武艺高，惊涛三边吃甜水，劝民工你们忍位高，千万别被这个小人笑，小人他过河就拆桥，小人他过河就拆桥，君王有道乐逍遥，十万里江山扎得稳牢，我问那官能人戴纱帽，武将忍穿蟒袍，吃粮当兵也得忍着，似这样太平景象谁都乐逍遥啊，似这样太平景象谁都乐逍遥啊，庄稼人能忍起早贪黑，土房子搬你防备这个雨来碎，地要是拨了多加点料，顶星星带着月辉，耕种铺跑忙几回，到秋后收粮阖家喜双眉呀，到秋后收粮阖家喜双眉呀，买卖人能忍和气生财，不论这个贫富以两儿看待，买卖卖的受主儿道啊，站柜台笑颜开，休要发困怎么叫发呆呀，似你这个买卖怎么哪个不发财呀，似你这个买卖怎么哪个不发财呀，大千世界南北西东，三寸舍六方台，娱乐生平，纸山轻摇叹天下，春风秋月冬雪风，流着残荷听雨声，冷眼看浮生如梦，烟雨化飞龙啊，冷眼看浮生如梦，烟雨化飞龙啊，走过了三川六水大海大江啊，看惯了灯红酒绿世态炎凉啊，争什么多来论的什么少，冲好汉的逞钢枪，金银财宝猛荒凉，倒不如德云社开心笑一场啊，愿诸位你们招财进宝喜气洋洋。